新婚子啊，小姐。他们这说这话听着好，鞋底子都好看，好些。今天说，你看一下能不能过关？这个羊肚也是收拾的很干净，割的也很干净，挺好的。那我现在开始做啊，那就看你的手艺了呗。好，没问题。黄栀子放上去，花椒多来一点，麻椒啊也来上去，香叶、小茴香、肉蔻少来一点，干姜、草葛多来一点辣椒，罗桂椒也来上去。调料用开水泡半个小时。豆豉油，这个香料。姜，来点蒜，豆酱，爆好的香料，再把香味炒出来。好的，哎呀，上羊婆，倒入炒好的香料，把这切成个围巾。少来点盐，再来点酱油，来点白萝卜，花椒太薄再加一点，胡椒，来点姜，锅汤倒入黄色。油泡好的啊，油泡多长时间了？现在就是小火焖就3个小时就可以吃了。别在那瞅一下，他们就是说这话，一定得炒，鞋底子都好看，袜子也好看。啊，羊吐好了啊，出锅了。今天就辛苦你了啊！那就开始你的表演吧，我吃了。围观群众太多了，有点紧张。您已经过去上空了，谢谢。啊，他会不是这个？美女，你说的话，你是多的很，哎呀，你稍等看。他叫陈凤阳王，谢谢关注，没有关注的关注。
这些都不是肉啊，这是不能吃的。